工厂减少了排放。工厂减少了排放。他今年减少了糖分的摄入。他今年减少了糖分的摄入。学校减少了课外活动。学校减少了课外活动。政府将减少财政赤字。政府将减少财政赤字。我尝试减少使用塑料。我尝试减少使用塑料。